孩子，咱俩快跑！着急呀、咋整啊你？跟他们拼了！你俩干啥去？孩子，别说实话呀！我这不开春要种地了吗？我领着爷上市里看看种子。那你俩为啥偷偷摸摸的？为啥呀？啊，你俩害怕？你怕啥呀？也是哈，开化了。你这么的，我给你转点钱，完了你领爷去吧。哦，赚钱呀！孩子，别说实话呀！懂。用不了多少，你就给我转3600万就行。多少？你他妈是不是要领我爷玩去？我，孩子，别说实话呀！关键是爷想让我领他洗大澡去，不行，我也害怕了。我也害怕呀！干啥呀，奶？干啥呀？干啥呀？开门干啥呀？啊